你的方法很对，这131的朋友，就是你有疾病的疑问疑惑，你可以找一个权威一点的地方再看一次，对吧？那么你实验性治疗了，效果好不好，再去看看，一定要去复诊，这是一个就医的一个很正确的理念。当然我们每个医生都希望你效果好，哪个医生希望给你开药的你效果不好，对吧？通过效果不好来反复的让你来找医生，可能吗？不可能啊！但是人是复杂的，我们都是通过表面的现象去透视你内在的一些问题，所谓的透视是我们思考出来的，对吧？希望你有效果，但这个效果不好就复诊一下，让医生去判断一下，考虑一下你这个治疗是不是，比如说是实验性治疗，你这个疑似诊断、临床诊断是不是有问题，有没有其他的一些可能性，对吧？抽丝剥茧，什么叫抽丝剥茧？打那么痛快，剪刀嘎嘎2剪刀，那还能抽出丝来吗？你的蚕丝抽不出来，你怎么能做成漂亮的衣服，怎么能做成漂亮的旗袍呢？所以说这抽丝剥茧就是麻烦，就是慢，看病没有捷径的。我经常会说这句话，和我的病人家属经常去谈话，我说看病就医治疗没有捷径，图不了快真的急我们会冒风险去急，但是很多时候是可以择期的，不会去盲目的冒风险。关注我，带您学习更多呼吸健康知识。